印度空难啊，五方博弈，最后会有赢家吗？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印度航空 AI171的空难初步调查报告啊，本来是大家希望的是应该给我们驱散迷雾，是吧？但是恰恰相反啊，这份长达15页的这个文件啊，它的核心发现呢，可以说惊世骇俗，但是关键细节呢是含糊不清，啊，非但没有带来更多答案，反而把整个事件啊拖入了一场可以说充斥着人性故事、激烈博弈和信任危机的这种罗生门中啊。那报告的核心发现什么了呢？我们已经知道了，在飞机起飞后几秒啊，两个燃油开关的指令被切换到了切断的位置，导致了灾难。而驾驶舱那段“你为什么切断？我没有”这么一个诡异的对话呀，把调查的焦点呢，不可避免的就指向了驾驶舱内的2名飞行员。然而，就在这个飞行员失误和蓄意破坏的这种猜测喧嚣尘上的时候啊，来自飞行员联合会媒体的深度报道以及监管机构的这些激烈的反应，让整个事件的真相啊就变得愈发的扑朔迷离。今天呢，我们就来深入到这个风暴的核心。那在深入到这个风暴核心之前啊，我们还必须看清牌桌上的玩家啊，一场像 AI171这样的重大空难啊，绝不仅仅是一个技术悲剧啊，它更像一个这种复杂的棋局，棋盘上的每一方都基于自身的利益，在小心翼翼地移动着自己的棋子。那我大概数了数啊，至少存在着5大利益群体。第一，就遇难者家属，对吧？他们追求的是什么呢？是真相、正义、抚慰以及赔偿。第二是飞行员的团体，他们捍卫的是逝者的这种声誉和整个职业的尊严。再就是印度航空和塔塔集团，他们现在是挣扎在危机管理和品牌存续的这种钢丝上啊。再就是印度和美国的监管机构，他们啊博弈的是国家的声誉和这种全球监管的权威啊。那么最后呢，就是飞机的制造商波音，他们守护的呢是他自己明星产品的信誉以及千百亿的这种商业利益。所以啊，正是这几方力量的这种撕扯呀、博弈碰撞，共同构成了我们接下来要看到的这个复杂的罗生门。在这个冰冷调查报告之外啊，媒体的深度报道给我们还原了那2个被推到风口浪尖上的飞行员啊，作为人的他的真实面貌，我们理解整个事件啊，就注入了一些复杂而且温情的人性的维度啊。我们首先分析这个机长叫苏米特·萨巴瓦尔，这是一名56岁的资深飞行员啊，拥有超过15000小时的飞行经验啊。他其中啊，就是超过8000多小时呢，是在这种先进的波音787上获得的。在和同事和朋友的眼里边啊，他应该说是纪律严明、专业而且敬业，整个职业生涯从未有过任何的投诉。并且他为人比较谦逊啊，说话是轻声细语，没有结婚生子啊。和88岁高龄的老父亲关系极为密切，而且已经计划好几个月后退休，全职回家照顾父亲。那事故当天啊，他在登机前啊，给父亲打的最后一通电话说的是：“我一到伦敦就给你打电话。”副驾驶叫克莱夫·昆德啊，这是一名32岁的年轻飞行员，正处于职业生涯的上升期吧，拥有超过14000小时的飞行经验。那他从小就梦想当飞行员啊，在2017年呢加入了印度航空。那他的个人生活也即将翻开新的篇章，距离他的婚礼仅剩2个月。在他的葬礼上，朋友们就追忆说他没有离开我们，他现在是飞得更高了。所以看了媒体上报道这2名飞行员生活的细节啊，这是我们这个分析里边最重要的一个点。这些报道就把这2个名字，把一份冰冷的报告里边这个嫌疑人名单中还原成了2个有血有肉的、有家庭、有梦想、有未来规划的普通人。他们只是有专业知识，一个呢是即将退休回家照顾老父亲的孝子一个是即将步入婚姻殿堂的年轻人。所以把蓄意自杀并谋杀数百人这样极端的行为与这样鲜活的2个人捆绑到一起是极其困难的，
也缺乏最基本的动机支撑。这些报道啊，当然不能作为技术证据，是吧？但是从人性的角度，就给这个续舆论打上了一个巨大的问号。所以在初步报告发布之后啊，最激烈的反弹就是来自印度的飞行员团体，叫印度商业飞行员协会 ICPA 和印度航空飞行员协会 ALPA India 联合发表声明。这个措辞很严厉，就是驳斥了任何有关飞行员失误的这个暗示啊，称它是鲁莽而且毫无根据的。那么核心的论点是一场有关于这个有罪推论的这么一个战争。ALPA 的印度总经理叫 Sam Thomas， 他明确的说呀，我们认为调查呀正在朝着假定飞行员有罪的方向发展，我们强烈反对这种想法。他们指责调查机构啊对调查过程保密，并要求把飞行员协会也要纳入到观察员范围，以确保调查的透明度。他们说呀，机组人员是在充满挑战的情况下，按照他们的训练和职责行事，不应该基于猜想而被丑化。这个是非常罕见的呀，来自行业内部的这个可以说公开的反击啊，反映了全球这个飞行员群体啊对 AI171调查方向的这种普遍担忧。他们担心的是什么呢？不仅仅是2名同事的声誉，更是担心在一个缺乏足够证据、报告又含糊不清的情况下，调查会轻而易举的将一个复杂的可能是飞机设计曲线的问题，简单的就归咎于一个无法辩驳的人为失误啊。这场反击呢，就让调查的压力呢，从单纯的技术层面延伸到了行业政治和公信力的这个层面。空难的冲击波呀，也传达到了监管层面啊，引发了印度和美国之间这种微妙的掰手腕子。一方面啊，印度民航总局就是 DGCA 迅速采取行动，下令他们国家所有运营相关波音客机的航空公司必须在7月21号之前完成对燃油开关锁定装置的检查。这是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啊，表示呢，印度监管方面啊，把那个已知单位检查的缺陷列为了最高度的怀疑对象。而另一方面啊，美国联邦的航空局 FAA 啊，坚持他2018年的立场啊，重申啊，这个燃油开关的设计是安全的。那份建议性报告 SAIB 并不意味着飞机存在不安全状况。所以这场隔空博弈啊，背后是巨大的商业和国家利益。那更有意思啊，是这场巨大的不确定后边啊，那其实并没有对印度航空的运营造成毁灭性打击。大家想不到啊，就像这个英国金融时报他分析指出的，他说坠机事件给印度航空带来巨大的这种信誉担忧和潜在的法律赔偿风险，但是在现实中呢，印度航空依然爆满。所以这个背后啊，就牵扯出了印度航空市场一个特殊的，甚至可以说有一些畸形的格局，一个有2个巨大啊，就2个巨头瓜分的，几乎没有第3种选择的这种围城，可以说啊。所以市场上的2个玩家啊，叫湛蓝航空和塔塔集团。所以我们要理解刚才说的，为什么印度人毫无选择呢？他们必须啊了解这个桌上的这2个玩家。玩家1呢，就是我们提到的这个湛蓝航空啊 ，Indigo， 这是一个效率至上的这种廉价航空巨兽啊。那么它的创立啊，是由拉胡尔·巴蒂亚和拉凯什·甘瓦尔在2005年创立的，并且在2015年上市。它凭借它高效的这种低成本运营模式，在短短的几年内呢就迅速崛起，如今呢已经是印度无可争议的霸主啊，占据了超过60%的国内市场份额。你没听错啊，就是印度航空的这个拼多多占了市场的大部分，而它的市值啊一度超过了达美航空和瑞安航空，成为全球最有价值的航空公司之一。那就像所有的廉价航空公司一样尽管它地位是稳固的，但是湛蓝航空呢也面临着自己的挑战，比如它遭遇激烈的这种市场竞争和潜在的这个营收增长的放缓特别严重的是呢，他们的机队现在这个发动机供应链有问题，导致大量的飞机没有发动机停产。另外，它公司也有这个税务纠纷这些问题。玩家2就是我们今天的塔塔集团就是国家队这个印度航空其实本来就是人家塔塔。印度航空呢，就 Air India 的历史就是印度民航的历史。
他就是印度的传奇企业家 J.R.D. 塔塔呢，在1932年创立的。后来呢被收归国有长达69年，到了2022年的1月，这一家曾经在国家名片这个就戏剧性的回到了他的创立者就是塔塔集团的手中。所以塔塔集团接手之后开始这种雄心勃勃的这个整合他们把他旗下另外一家优质的服务的这种高端合资航司叫 Vistara 以及低成本的亚航印度全部归入到新的印度航空体系里边。那整合完成之后新的印度航空集团将成为市场的第2级，目标呢是占据30%的国内市场份额。那塔塔航空存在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塔塔面临的挑战是非常大的。大家想想，首先他们要彻底改造这家国有航司那种根深蒂固的官僚文化，就是糟糕的服务和老化的机队。另外呢，他们必须将 Vistara 这种高端的服务文化呢和传统的印度文化进行有效融合，这个是非常难的。因为很多 Vistara 的这个忠实客户也担忧就整合过程中员工的融合问题，也曾经是很多的这个航空公司合并导致失败的一个重要原因。所以当这2个巨头完成整合之后湛蓝航空和塔塔集团将合计控制印度国内超过90%的市场份额，对一个事实上双头垄断的格局就形成了。所以这就是所谓市场的刚性，就某种程度上说给了印度航空一个巨大的缓冲点。那对数以亿计的这个印度乘客来说他们的选择是非常有限的就像有一位咨询公司的 CEO 说的，印度的飞机是严重短缺就是坠机事件之后他不得不频繁的出行，那坐的就是印度航空公司航班，而且所有的航班都爆满。所以这种有别无选择支撑起来的繁荣它是极其脆弱的。其实这个信任这种裂痕一旦产生就很难弥合了。所以 AI171的报告就像一面多棱镜，就折射出了多方的这种困境和博弈，它没有给出我们答案，这样造出了更多的问题，对吧？让飞行员的家属和同事陷入了就是保护自己的声誉的这种抗辩中，也让飞行员团体呢，本应该是和这个空难调查合作的调查机构呢，也产生了这种对立和不信任，并且让印度和美国的监管机构在责任认定上也开始微妙的角力了所以英国金融时报也曾经评论过他说这份模糊不清的报告加剧了我们上面提到的多方利益方的这种不确定性，允许每个人都对这个报告进行大胆的猜测和解读。所以现在AI171的这个空难谜团已经远不只是技术层面了，已经演变成一个关于真相、责任、信任和国家声誉的这种全面的这种危机。那最终的答案呢？不仅需要来自黑匣子的数据，更可能需要调查机构以一个真正让人信服的、无可辩驳的透明度来弥合整个正在日益扩大的这种信任鸿沟。好的，这是宋时讯一个关注科普和灾难的小频道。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呢，请关注、留言、点赞和转发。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